坐落于贺兰山东麓的石嘴山市，是一座年轻却不乏亮点的生态之城。明珠般的沙湖，仿佛是大自然在绮丽风光的画布上描绘出的秀雅景致。塞上江南的美誉，也使人由衷的向往。这里虽处西北腹地，但旅行中却有山有水，有鱼有酒，充满别样的体验。在沙湖这片万亩水域千亩沙丘之间，培育出了鲜活肥美的大花鲢鱼。慕名而来的游客宾朋，置身于此般美景和美食之间，像是完成了一场在西北腹地体验江南水运穿越之旅。沙湖大鱼头，当地美食头牌，塞外山水滋养后的鱼肉嫩滑鲜香，入口绵弹，曾作为一道塞外名菜登上过国宴名单。如今这样一顿在山水间的江南风情鱼头大餐，还得有宁夏葡萄酒的助兴才算作完美体验。这带着瑰丽色泽的佳酿同食客的味蕾在色爽酸甜之间融合升华，回味悠长。如此口感和品质，受益于贺兰山生态长廊的自然馈赠。这片沃土分布在北纬38度线附近，恰好是公认的葡萄种植及葡萄酒酿造黄金带，成就了宁夏葡萄酒这一方名品。鲜与浓，软与香，在一张餐桌上完美融汇，如同这山水以及自然天成的物产，精妙搭配，觥筹交错间带来非凡体验。贺兰山下果园城，塞北江南就有名，这句传颂了千年的诗词，曾经是诗人对宁夏平原田园风情的真实写照。如今对于热爱生活的玩家们而言，打卡巍巍贺兰路，醉卧葡萄酒温柔乡，更是快意的一番体验之旅。在酒酣言欢之时，你定会感慨着塞北江南所沉淀出的天造之作与人间风味。